嫌我爸妈真是太给力了，听说俺们创业困难，直接又拿出来一套房让俺用。人家父母都一样，都怕小二姐这做生意还没有收入了，都直接投入可多，怕赔钱。过来人经验都是让你创业一定要降低成本。像我之前开服装店，光房租一年30万，挣的全部给房东了，最后还有6万押金都没有退。所以说咱还有点这一次，学乖了。人家说学乖是什么？是吃一堑长一智。什么东西不是人家说，而是自己做过之后才知道。正在看视频的朋友啊，年轻朋友们一定要没有用，接受我们的教训。对，没有用，还得试试是吧？对，这个房子呀，很多朋友都知道啊，这个就是一个标准的投入与收入不成正比的结果。当初俺爸接这个工程啊，包工包料，最后一分钱没有给，都给了一个房。两层，看样啊，这已经好几年了啊，基本上是相当于没啥人了，就是低了300多万，真是太坑了。300多万，那证明啊赔了好些钱。先让我来打开这个大门，带大家瞅一瞅，这跟之前建行有点不一样了。可以抬了吧？不可以。你是不是锁住了？那锁吗？这出师不利啊，连门都开不开。说了你会开一样。别射龙，拔也拔不出来门来。啥拔不出来？哎呦，你快给它整坏了！快快，这咋整了？说这主意，哇塞！哎呀，真服真服！哎，哇！看看，我姐在上次来楼还是冒皮房哎。对，这个之前是毛病房，后来俺姐装了一下当酒柜了，听说咱要用，直接把所有酒给咱搬走了。咱俩运气可真好，可不是，现在仓库位置也有了，也不用装修了，一举两得。因为以前找了好多地下都是那种毛坯还在装，这次连地板都有，灯也有。有没有很爽？有。有没有很爽啊？有。感谢瑞姐啊，瑞姐已经装上了地板，地板装了。挺亮的。这种也那个直接给火可以放到地下。关键是我姐楼上直接搁大油小房间。对，你想啊，如因为这门面房这个很高，所以说也不用担心漏雨进水啥了，超带劲。人家新建的房条漏雨呗，可妥了。咱一般的厂房在地里，它低它就容易漏水。灯也安好了，空调也给咱用，留给咱用啊。消防什么都有。雨得清楚，也吃个大餐吧。瑞姐说要用了不用清。前两天瑞姐说之前这摆的全部都是酒，因为要用她把所有酒都搬走了。对，光搬酒搬了几百箱差不多。差不多。这还有厕所，到时候谁在这儿看卫生间也装好了。你瞅瞅，你瞅瞅，要么说咱运气好嘞。然后楼上啊，楼上也可得劲。这个之前咱从新疆拉过来打造要趁早两三年，如果到时候想要的话也可以给大家处理了吧。这是咱之前从新疆拉过来了。走。当时为啥咱不买了？咱当时光懒得直播，光懒得直播，这次得好好好好工作，要不然都辜负大家对我们的爱了。二楼看看，二楼，这个啥电脑桌，让老叔给他搭单儿。对，像这儿的话，平常搁这儿管休息休息。这儿连个杂货间儿，到时候可以放东西。还有谁来了，咱当办公室试。还有个瑞装的非常得意的茶室。到时候咱万一谈个事儿也可以。咱明天谈个几万的生意了。有机会谈事儿的话，也可以在这儿聊一聊。我感觉你坐到那儿，我想下来，我给大家照一下。那你坐到这儿来。妹，你坐到这儿。你去这种。我坐到那儿，妹，你坐到那儿，可家伙不。我看。妹妹，给我倒杯水。有地儿，有人装。当老小就是好。是，房间漏了。那可不是，这个仓库也200多平了，200-300平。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新仓库怎么样，带劲不带劲？在这里也非常感谢小杨的爸妈，还有瑞姐的大力赞助。而且这防盗啥也弄好了，他还装了防盗门，直接因为放久了嘛，真的，锁门吧。